臭。在这个前面就是黑龙山。哦，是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这就完了，这就完了！姐夫，我说我不来吧，别让我来！这下完了，猪八戒照镜子，里外不是人呐！哎呀，不是人了！天真！黑风寨的好汉们，不是我刘秃子不懂事啊！今天带着皇军上山，是给吴司令送大礼来了。那你们看看呢，这箱子里可都是送给吴司令的赛马大盖儿啊！少给我装蒜！黑风寨是你想来就来的，刘秃子，你再敢往前走一步，我可不像刚才那么客气了。好汉啊，麻烦你禀报吴司令一声，皇军是真心诚意的，求吴司令看在我们村子每年给山上进贡的份上，跟皇军谈谈吧，啊，给我刘秃子一个面子啊，不然皇军这边我也惹不起啊。我是刘生连队长的副官，请转告吴司令，我们打日本皇军是有诚意的，是真想跟你们合作，好处打打你用，请你们吴司令出来见我。怎么办？我还是去报吴司令一下吧。好，你去。好，你们等着，不允许再进一步。等我司令回话。司令让他们兵留下，让刘秃子和当官的来。好。刘秃子，你听着，我们司令说，你跟那当官的来，其他人留在原地等候。太君，你看，你们两个跟我走，其余的人留下，原地待命。哎，走，我们去把他们枪接过来，让他们人留下。好汉，把箱子抬过来。是，把枪给我，太君。危ないすぎます、副官殿。これは命令だ。はい。你们两个，走吧。